面看到一只漂亮小猫咪在车顶，喵，但是脾气不是太好。刚才想摸它，结果它不让摸，得2排。喵喵喵喵喵！你好漂亮哦，你好美哦！你怎么这么漂亮啊？然后你的毛毛好干净哦，是不是？哦，天哪，这有点高了。刚才还抓我呢。你走了，好吧。